同学们，你们好。前面我们学习了糖的有氧氧化的主要途径，糖酵解和三羧酸循环。本节我们继续学习细胞质中葡萄糖的直接氧化分解过程。通过糖酵解的学习，我们知道碘乙酸可以强烈的抑制三磷酸甘油醛脱氢酶的活性，氟化物会抑制烯醇化酶的活性，会导致糖酵解途径不能进行。1955年，瑞克尔等在组织云浆中加入碘乙酸或者氟化物等等糖酵解的抑制剂，发现仍有一定量的葡萄糖被氧化成水和二氧化碳。通过同位素标记葡萄糖的6个碳原子，实验表明，葡萄糖的氧化首先发生在碳一位，最终证明此过程不同于糖酵解途径，我们称其为磷酸戊糖途径。Pentose Phosphate Pathway PPP 途径，又称为己糖的磷酸支路。PPP 可以分为葡萄糖的直接氧化分解阶段和非氧化的分子重排阶段。首先了解葡萄糖氧化脱缩阶段。6磷酸葡萄糖在6磷酸葡萄糖脱氢酶的催化下，生成6磷酸葡萄糖酸德尔塔内酯。注意此处为碳一位葡萄糖脱氢。脱氢后，羟基转变成汤基，脱下的氢交递给 NADP 正，氧化态的 NADP 正被还原成 NADPH 加氢离子。在6磷酸葡萄糖酸内酯酶的催化下，6磷酸葡萄糖酸内酯水解为6磷酸葡萄糖酸，类似于有机化学中的加成反应，环式结构被打开，在碳一位加氢，碳五位加羟。注意碳原子的定位。在6磷酸葡萄糖酸脱氢酶催化下，6磷酸葡萄糖酸脱氢脱缩，生成5磷酸核酮糖 NADPH 和二氧化碳。葡萄糖碳一位直接脱缩，转变为少一个碳的5碳化合物5磷酸核酮糖。碳三位脱氢，羟基转变为汤基，脱下的氢交递给 NADP 正，氧化态的 NADP 正被还原成 NADPH 加氢离子。此阶段开始非氧化的分子重排阶段，大多数由异构酶、转移酶催化，仅仅涉及同分异构体的相互转化及其化合物的分子重排，并不涉及氧化还原反应。首先，葡萄糖氧化产物5磷酸核酮糖异构化成为5磷酸核糖，5磷酸核酮糖差项异构化为5磷酸木酮糖。注意同分异构体间关键集团的转变，碳一、碳二、碳三位集团在反应过程中的变化。后续3步均由转移酶催化的反应，只涉及基团的重新组合，不涉及氧化还原。首先，转酮醇酶催化磷酸酮糖上的2碳单位，羟乙酰基转移到磷酸核糖的碳一位上，形成3磷酸甘油醛和7磷酸景天根酮糖。转醛醇酶催化7磷酸景天根酮糖上的2羟基丙酮基团，转移给3磷酸甘油醛，生成4磷酸赤藓糖和6磷酸果糖。转醛醇酶转移一个3碳单位，4碳糖和5碳糖经转酮醇酶作用转移2碳单位，形成3碳糖和6碳糖。6磷酸果糖经异构化形成6磷酸葡萄糖。磷酸戊糖途径的特点包括3个方面。磷酸戊糖途径是通过6磷酸葡萄糖直接脱氢脱缩，将葡萄糖氧化分解。脱氢酶的辅酶为氧化型的 NADP 正，反应过程没有 ATP 的产生，也没有 ATP 的消耗。下面是磷酸戊糖途径总图，括号中的数字表示分子数，需要大家注意物质代谢过程中碳原子数的变化。第一阶段6分子的6磷酸葡萄糖直接脱氢脱缩，脱掉6个碳原子生成二氧化碳，还剩6分子的5磷酸核酮糖进入分子重排阶段。分子重排阶段反应均为可逆反应，最终可以生成5分子的6磷酸葡萄糖。
磷酸戊糖途径从6分子的6磷酸葡萄糖开始，经过2次脱氢氧化及脱缩后，放出6分子的二氧化碳，生成6分子的5磷酸核酮糖和12个 NADPH。 在以后的非氧化阶段中，6分子的5磷酸核酮糖共有30个碳，经过碳3、碳4、碳5、碳7等中间代谢物，最后转化为5分子的6磷酸葡萄糖30个碳，表明经过6次循环，1分子的6磷酸葡萄糖被分解生成6分子的二氧化碳。磷酸戊糖途径的生物学意义。磷酸戊糖途径产生大量的 NADPH， 为细胞内的各种合成反应提供还原力。NADPH 作为主要的共氢体，为脂肪酸、固醇、4羟叶酸等等的合成、非光合细胞中的硝酸盐、亚硝酸盐的还原，以及氨的同化、丙酮酸缩化、还原成苹果酸等等反应提供所必需的还原力。其次，磷酸戊糖途径的中间产物为许多化合物的合成提供原料，如5磷酸核糖是合成核苷酸的原料，也是 NAD、NADP 和 FAD 等的组分。4磷酸赤藓糖与糖酵解中的磷酸烯醇式丙酮酸可以合成芒草酸，经过芒草酸途径可以合成芳香族的氨基酸及与植物生长和抗病相关的物质，如生长素、木质素、酚类及其抗霉素等等。最后，非氧化分子重排阶段的一系列中间产物及酶类与光合作用中的卡尔文循环的大多数中间产物和酶相同，并实现某些单糖间的相互转变。在氧化脱缩阶段，6磷酸葡萄糖脱氢酶是磷酸戊糖途径的限速酶，受 NADP 和 NADPH 比例的调节。NADPH 竞争性的抑制6磷酸葡萄糖脱氢酶和6磷酸葡萄糖酸脱氢酶的活性，因此是 PPP 途径主要受体内的 NADPH 的需求量的调节。同学们，本讲到此结束，谢谢大家。